以色列跟哈马斯还没打完，现在还要往北进攻真主党。从去年10月新一波以巴冲突点燃，真主党就一直对以国北部发射火箭，不断骚扰。到今年9月中，以色列引爆数百个真主党的呼叫器和对讲机，之后又发动大规模空袭，让紧张情势快速升高。以军25号喊出正在为地面进攻黎巴嫩做准备，让外界担心冲突扩大，连哈马斯和真主党背后的老大哥伊朗都可能卷进来，演变成一场中东大战。专家分析，以色列本来希望用快速猛烈的攻势逼真主党知难而退，停止骚扰以色列北部，但真主党几乎可说就是为了抵抗以色列而生，很难拉下脸接受以国的要求。但反过来说，真主党的军力远胜哈马斯，以色列如果要打，也会付出相当代价。这11个月来被战争冲击的以国经济更可能陷入衰退。换句话说，全面开战对谁都没有好处。